大家好，我叫卡丽莎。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10年级在汉语课上做的一个很有趣的项目，就是学习了2个特别热闹的中国传统节日，那就是端午节和中秋节。中秋节是一个充满温暖和团圆的节日，人们会吃月饼，提着可爱的灯笼一起赏月。灯笼在这个节日里特别有代表性，所以我们班也亲手做了属于自己的灯笼，非常好玩。另一个是端午节，说到端午节，大家一定会想到粽子和龙舟比赛吧？为了更了解这个节日，我们自己也做了龙舟模型，在课堂上真的超有成就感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看看这些作品吧。这个是我们自己做的龙舟。你们知道吗？端午节是一个重要的传统节日。端午节的时候有赛龙舟和吃粽子。赛龙舟的时候真的很热闹，人人都跟自己的家人一起吃，一起聊天，他们有说有笑，大家都很开心。这是我们自己做的中秋节灯笼，这盏灯笼象征着希望、温暖或家庭团聚。这盏灯笼的每一面都刻有意义深刻的文字，分别是幸福、团圆、中秋和平安。我的就做龙舟，龙舟在水里能飘来飘去，也能游来游去。现在我们要告诉大家龙舟比赛。在龙舟比赛有很多人，也是很多龙舟。这个龙舟比赛是在水的。这个龙舟比赛有很多龙舟，有很多角色。在这个视频，我们要介绍中秋节的灯笼。这个是我们做的灯笼，里面有灯。在这里有中秋，中秋的意思是Mid Autumn。如果人们一口气做了很多灯笼，中秋节晚上一定会漂亮的不得了。谢谢大家已经观看我们的视频。